看着一道场，眼见车主慌忙冲过来抢救爱车，不过若是没看到的车主。屏东县的交通员警先是敲车窗，紧接着吹哨示警、拍照、贴封条，确定车主真的不在现场，拖掉业者上辅助轮，整个拖掉程序不到一分钟。要多吹几声，吹大声一点。屏东县民都习惯拖掉前警方吹哨子提醒，不过还是希望大声点比较听得到。但其实吹哨这个环节并没有规定在地方自治条例。台北市跟新北市以及南投，以及我们屏东县的部分是没有地方自治条例的相关规定。目前为止，车主有电话广播，加速到家的后场，关心感觉想睡觉。镜头转到高雄市，脱掉前业者大声公放送，不止国台语双声道广播两次，还长达两分钟，就是因为高雄市地方自治条例有明文规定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数值居然达到93分贝。高雄市的脱掉广播近距离90分贝，远一点大约65到70分贝。相较于其他县市，高雄市脱掉还先佛心广播，因此真的违停被拖，大部分车主也就认了。当然有听到会比较好啊，如果自己违规就来缴罚单。脱掉车以及远景的密录器都会将广播的内容录影录音，就怕有违规车主耍赖脱掉时没广播提诉讼，警方跟业者都要自行录影录音搜证自保。不过违停妨害交通被脱掉理所当然，广播提醒用意在便民，但对警方来说或许也增加了执法上的负担。记者屏东高雄综合报道。捍卫言论自由到底，抢救中天，台湾不能只有一种声音，请立刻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